气象灾害预警信号之大风预警信号。风就是流动的空气，别看只是空气，威力却不小。根据其影响时间、风速和风力的不同，大风预警信号也从弱到强，分为蓝色、黄色、橙色和红色4级。当未来24小时平均风力会达到6级以上，或阵风7级以上，或者已经出现了平均风力6到7级，或阵风7到8级的风，影响还可能持续的时候，气象台就会发布大风蓝色预警信号。6到7级的风是什么概念呢？空气每秒钟水平流动大约11至17米，相当于城市主干道上顺畅行驶的汽车的速度。这时，街道上的电线会剧烈摇动，行人前进困难。当发布大风蓝色预警信号时，要注意关好家中门窗，将容易被大风刮落的物品，比如露天阳台上的花盆、晾晒的衣物等，及时收回室内。外出时要注意远离棚架、广告牌等临时搭建物，尽量不要选择自行车、电动车等不易保持平衡的交通工具。农民朋友则要固定好温室大棚的棚膜。当未来12小时平均风力在8级以上，或阵风9级以上，或者已经受到平均风力为8到9级，或阵风9到10级的大风影响，并且可能持续时，大风黄色预警信号发布。威力有多大呢？8到9级的风速已经可以与时速超过60公里、接近90公里的汽车车速相媲美。这样的风能够折断树木，掀翻棚户。在大风黄色预警信号下，各种露天活动和高空等户外危险作业都应该停止。开车的朋友最好尽快把车停到地下停车场。在受大风影响的水域上航行作业的船舶，也应该及时调整航线或回港避风。同时，港口也要及时做好加固措施，防止停靠的船舶受损。有关部门和单位还要注意火险等级，防范森林、草原火灾的发生。当风力更强，而且预报时效更加临近，6小时内就可能受到大风影响。平均风力达10级以上，或阵风11级以上，或者已经受到大风影响，平均风力为10到11级，或阵风11到12级，而且影响可能会持续时，气象台就会发布大风橙色预警信号。这时的风速几乎和高速公路上疾驰的汽车一样快，能够把大树连根拔起，毁坏房屋。我国新疆吐鲁番地区就曾多次发布大风橙色预警信号。这里有我国2个著名的风区：拔洋河到3个泉的30里风区，和善单县红旗坎到哈密县了墩的100里风区。这2个地区的大风曾经吹翻过兰新铁路的列车，所以一旦大风橙色预警信号发布，房屋抗风能力较弱的中小学校和单位应该及时停课停业。危险地带人员和危房居民需尽快转移避风。机场、铁路和高速公路等单位也应该采取保障交通安全的措施。当影响继续升级，6小时内平均风力在12级以上，或阵风13级以上，或者已经遭受了平均风力12级以上或阵风13级以上的大风影响，并可能持续下去时，大风红色预警信号发布。12到13级风的风速，就算是在高速路上，也是超速行驶的状态。这样的风在陆地上很少见，它的摧毁力极强，顷刻间就能把房屋夷为平地。大风红色预警信号虽然极少发布，但只要出现，万万不能掉以轻心，要密切关注避风转移的通知，听从指挥迅速转移。如果没有转移，也要及时到坚固的房屋内躲避。最安全的地方是混凝土建筑的地下室或半地下室。